夏天大太阳，一个人开换新衫出门，空调这样设置会更凉爽。首先打开空调，然后调好温度，我一般是调21度，主要就是这个风向调节。主驾驶的风向就是往最底下这样打，这样的话它风就尽可能吹到我们的身体了。然后呢，副驾驶的风向就是往左上方这样调，最左最上方，最左最上方。这样的话，副驾驶的风它就会往我们的主驾驶的头顶这边吹。你看我这样手放在这里，它就有不断的凉风往这边吹，因为这个玻璃这边是最热的，所以一般我们开车的时候头顶是最热的。那么如果有不断的有凉风往这边吹的话，那这个通风性好，温度就会降下来，这样头顶就不热了。好，然后再把座椅通风打开来，这样设置的话，我们头部、身体、背部都有凉风，这样就会特别凉爽了。